这是不可错过1月新番。男主可是个邪恶组织的头号大坏蛋，每天都得忙着跟人类对抗，想着怎样霸占地球。可是今天放假，这家伙跑到动物园看软萌的熊猫去了，毛茸茸的东西可管用了。男主拿起手机对着熊猫一阵狂拍，男主心里想的是，等把人类灭绝了，得多弄点熊猫。不过现在得先享受假期，碰见同事就脖子一缩跑了，认出来也装糊涂，这样家里人才能安心。只是得留个心眼，看看人类那帮子。上班的时候，他得对付那5个五颜六色的士兵，但今天为了乖乖的熊猫，他才不跟他们动手。没想到下一秒，一只手就在背后揪住男主的肩膀，原来是5个士兵里的红毛小哥，一言不合就想把男主抓起来。然而对付敌人，男主却是慢悠悠的比了个手势，原来他怕吓到熊猫，就提议今天2人休战。红毛小哥也没意见，因为他也喜欢熊猫。然后男主看到他手里捏着水族馆的门票，心想这儿可是动物园，就问他怎么回事。原来红毛小哥是个路痴，连去车站的路都找不到，男主不得不亲自带他找。红毛小哥乐得像个3岁小孩，而男主又回到熊猫那继续观赏。镜头一转，男主来到一家便利店，刚进来就被旁边买熊猫周边的漂亮妹子给吸引住了。可惜在这么多商品里，他只有一个目标，他心心念念的红薯冰淇淋居然没了，取而代之的是一根完全陌生的草莓麻薯冰棍。看着店员小姐姐满头大汗，他嘴上骂，心里想结账时，店员见冰棒还在，高兴地告诉男主在暖和房间吃更舒服，但男主却什么都没说，尴尬到极点。回家后，男主立马开了空调，没几口就把冰棒吃光光，还觉得这家便利店等他消灭人类后可以保留下来。与此同时，红毛小哥也来到了这家便利店，顺便用手机查查该怎么走。这天还是男主的休息日，吃完早饭，他就开始研究地球上的生物，比如他从来没见过的熊猫。男主最感兴趣的就是这个有着黑眼圈的生物，让他即使在休假也忍不住跑去动物园打听。可是这样一来，他又得工作了，他甚至想申请调休。一番折腾，男主看到了各种各样奇怪的生物，但最让他吃惊的是，这里还有老虎和狮子养着。他开始怀疑这可能是人类的实验室。这么一来，这位男主角就碰到了他的追魂熊猫，于是他赶紧穿上外套准备去趟超市。走到门口，他又碰上了红毛，这个家伙这次是来谢谢男主，上次给他带路，还特地备了熊猫饼干作为心意。结果到了晚上，男主美好的假期就被毁掉。为了守住假期，他使尽了全身解数，可是他现在真的手忙脚乱。悬疑他冰箱里的咖喱竟然不是甜的，而是辣的。大型的商场可没走几步半，后面就冒出2个小脑袋抓着他。2个熊孩子让男主给他们买冰淇淋，尽管男主有点火冒三丈，也只能乖乖拿出钱包，脚还没迈出去2步半，冰淇淋就砰的一声掉地上，熊孩子立刻眼泪汪汪。男主表面正经安慰，心里却差点吓尿了。另一个熊孩子跟他说只要买那个。最后男主把他们带到找不到家的地方，跟他们告完别，男主就跑了。不过这2个熊孩子可不简单，他们跟红毛一帮其实是来打探情报的呀。突然有一天你被告知放假了，不要疑惑，很有可能是因为你的领导跑去看熊猫了。这个反派魔王大叔为了看毛茸茸的熊猫，竟然连消灭世界的任务都不想做了。今天同事叫自己吃饭，但是一脸惆怅的男主根本提不起兴趣，因为上班自己错过了看熊猫的机会，而下次再去动物园还得抽签才行。于是自己就打算不择手段的去看毛茸茸的熊猫，因为其他员工都休假了，只有一个刚来实习的小怪还在电脑前浴血奋战。这个小子是男主的忠实粉丝，看到男主走过来不知道有多高兴。没想到的是，男主竟然骂骂咧咧的让他赶紧下班，毕竟占领地球是一件长期战斗的事情，累坏了身体可不行。现在就给你放假，明天的事明天再做。撇下这句话之后，男主就潇洒的离开了办公室，留下小怪在那发呆。这美好的假期该干点什么，却是个困难的问题。于是小怪上网查了一下攻略，正好屏幕上弹出了一个毛茸茸动物的图片。到了假期，小怪就跑去动物园看了熊猫，得知领导也喜欢熊猫，二话不说就把自己的工资买了1盒熊猫饼干，拿着熊猫饼干就找到了男主。一看到熊猫，男主就特别的高兴，转身就狠狠地夸了小怪一句，干得不错。然而这小的一句话，瞬间整个人就化成了一团泥。等男主回到家之后，就迫不及待地撕开那盒饼干，可当他撕开的那一瞬间，整个人都惊呆了，是小熊形状的饼干，真的要把这东西放在嘴里嚼碎吗？那会不会太残忍了？随后就是每天的上班下班，这无聊的生活让男主每天都疲惫不堪，幻想着家里要是有一只熊猫就好了，每天一下班就可以抱住毛茸茸的熊猫，那样的生活岂不是幸福的开出了花来？但是要自己养熊猫，那实在是不太可能，因为消灭完人类之后，就要和熊猫一起生活，那样熊猫就成朋友而不是宠物了。自己千万不要有这样的想法，到时候还要和熊猫一起做许多有趣的事情。为了早点能和熊猫在一起，他决定一定要好好的努力工作，于是自己反手就请了个假去了动物园。这次的目的很明确，他需要知道熊猫的尾巴到底是白色还是黑色的。为了看熊猫，自己早前就买了1张年票，随时都可以来看熊猫。
隔着巨大的钢化玻璃，男主死死地盯住里面正吃着竹子的熊猫，生怕错过任何一个细节。随着周围的人换了一波又一波，男主已经在这里保持这个动作2小时了。可爱的熊猫就像在现场直播一样，卖力地吃着手中的竹子。身后的管理员也在身后盯着男主许久了，身旁男主做出什么坏事，正好现在手机电量不足了，熊猫也似乎有些困了。正歪下头的时候，男主迅速拿起手机，咔咪的一下拍了个熊猫的写真，随后手机就关机了。等了3个小时之后，熊猫终于是坐不住了，起身就往树边爬去。正好眼镜小孩和男主俩人同时看到了熊猫身后的尾巴，俩人像是遇到知己一般，互相看向对方，默契的碰了拳头。身后的管理员也对俩人这奇葩的行为放下戒备。随后男主来到了其他动物的园区，这只黑子相间的兔子吸引住了男主，它的长相实在和熊猫的太相似了。正当男主往前走去的时候，脚下已经围满了各色各样的兔子，看着这些萌萌的家伙，自己是一点也不敢动啊，这可比战斗困难多了呀。好在工作人员快速的把这些兔子带走，从来没有摸过兔子的男主心里痒痒的，但是又怕自己会伤害到他们。此时身旁的眼镜小孩贴心的示范了如何和兔子交流，看着小孩的动作这么熟练，还以为这小孩是兽医，这话让小孩尴尬的说不出话。不过自己确实很想成为医生，只是妈妈并不同意自己的想法。听到这里，男主就鼓励让小孩坚持自己的梦想，于是小孩就传授男主和兔子互动的技巧。在和兔子互动的时候，两人突然有了一个想法，没准熊猫也是一样的手感。这无比的默契让两人相视一笑，俩人美好的时光就要结束了。小孩开心的挥手道别，虽有些不舍，但是还是得回到自己的生活。到了周一上班时，男主正在办公室里独自思考着什么。小怪以为可能是一个消灭人类的伟大计划就要出炉了，可没想到即使是反派恶魔大叔也没办法逃离寒冷的冬天，只要躺进被窝里，但凡能把手伸出来，那都是这一辈子最大的修为了。实在没办法，他只好打开了昂贵的空调，拿起手机就看着手机上的熊猫。可能只有看着熊猫的时候，自己才会感到温暖。这时恶魔同事打来了电话，最烦的就是在自己做着有趣的事的时候被人打扰，毫不犹豫的就直接挂断电话。刚切换到熊猫界面，这犊子又打来了电话，大叔只好接着挂断，同事又接着打，手机屏幕都快被戳冒烟了，实在受不了，大叔只好接通了电话。大叔问电话那头的鲁尼，今天是休假天，打电话过来干嘛？慢吞吞的鲁尼等了好久也没说话，烦心的大叔就要挂断电话。鲁尼这才汇报说，现在人类那边出现了一种新型武器，就连鲁尼的下半身都已经被吃掉了，现在已经渗透到了集团内部。听到这话，大叔急忙穿好衣服，着急忙慌的就往集团赶去。鲁尼提醒大叔，来之前顺便带点砂糖橘，因为那种怪物必须要用橘子才能打败。正好大叔昨天才去超市囤了一批，现在刚好派上用场，拉起砂糖橘就朝着集团飞去。用力的开大门后，看到鲁尼正呆呆的坐在电热炉前，这波操作把大叔都看傻了。原来他说的怪物就是电热炉，自己躲在公司里用着公司的电，还让领导千里迢迢的跑过来送砂糖橘。大叔也不惯着，上去就是一个暴击，反正来都来了，大叔也加入抗寒的队列。随着身体不断发热，大叔也深深的陷入了这温暖的怪物口中。第二天，男主出门遇到了一对情侣，俩人正分享着手中的熊猫包子，没想到有人竟然把熊猫形象做成了包子，还让人成2半给吃了。大叔气不打一处来，来到便利店后，在这里发现了那款熊猫包子，盯着这可爱的包子，包子都被看到红了脸。可一想到这些包子会被人类掰成2半吃了，大叔实在有点接受不了。店员见男主站了半天没有选购，热心的向前给大叔推荐这款包子。目前这款包子是限定的，过了这段时间就买不到了，只是被厨师做的过于可爱，来买的顾客总舍不得下口。听到店员也不舍得吃这款包子，大叔心情也稍微好了一些。等自己下定决心后再回来。没过几天，大叔再一次回到店里，看着大叔还是依然纠结，店员小姐姐就给他推荐了普通的肉包。大叔一口咬下去，发现原来包子是这么的好吃。随后的几天，他都会来店里尝试不同口味的包子。等尝试完所有的包子之后，终于下定决心要买那款熊猫包子。可是当他来到店里的时候，才发现熊猫包子已经没有了，后悔自己当初没办法下定决心，现在想买却买不到了。离开这家便利店后，男主决定去超市买些吃的。没想到在超市里，大叔发现了比便利店还要便宜的包子，这价格在便利店只能买1个，而这里可以买到4个。看来以后都可以来这里买包子当早餐了。第二天起个大早，大叔就把包子放进微波炉里。过了没一会后，打开微波炉后，发现包子已经成了饼状。这样的包子，大叔实在是接受不了。没想到自己以为买了个便宜，但是自己只是买了个便宜货。其实他不知道的是，用保鲜膜把包子盖住，会导致包子被压扁。另一边，正义联盟这边的红毛的包子也出现了一样的情况，都是用保鲜膜盖住后被压扁。这时，白毛拿出来自己的热包子神器。吃完早餐后，大叔就在街上溜达。
看着小孩蹲在围墙上的雪兔子，自己也想动手比划着做一个。这超强的动手能力，让大叔没一会就一比一复刻出了一个。兔子心满意足的就要离开，下班路上决定先去看看熊猫。上楼梯的时候遇见了一个老爷爷，热心肠的大叔接过老爷爷的包，看着老爷爷上楼梯还是有些费劲，大叔就直接蹲下来背着老爷爷上去。背上的老爷爷笑开了花，在背上慈祥的抚摸着大叔的头。待老爷爷上来后，老爷爷挥手向大叔告别，大叔却以为老爷爷把自己当成了自己的孙子，这把大叔弄得有点不知所措。直到晚上，大叔有些失眠，靠着数熊猫来入睡，不知道数了多少只熊猫后终于睡着，随后进入了梦乡。在梦里身后出现了白天的老爷爷，他是一个圣诞老人，带着男主就去搬礼物，装饰圣诞树，顺便堆了一个巨大的雪人。大叔问起老爷爷这个年纪了，应该到了退休的时候了。老爷爷说只要还有小孩子想起自己就会继续工作，给他们送去礼物，即使他们长大会忘记，但是自己做这样的事还是值得的，因为总会遇到像大叔这样善良的人。眼前这个长相奇特的道具竟然是用来煮咖啡的，只见店员向瓶中放入一勺咖啡，打燃下方的火炬，随后玻璃杯中就被烧沸的热水填满。没错，这就是红西湖。随后店员用传统机器给大叔做拿铁，的声音太过诡异，让这个战力爆棚的恶魔都有些畏惧。随着店员端上来咖啡后，大叔这才放下紧张到天花板的心。老规矩，朋友圈先尝，即使是恶魔也不忘先发个朋友圈，因为这可爱的熊猫拿铁一定会得到不少的赞。但是这么可爱的咖啡该从哪里下嘴呢？无论从那边开始，都会把中间的小熊猫破坏掉。想了半天后，大叔决定一鼓作气给它全喝了，这样就不用考虑这么多了。但是一想到熊猫会消失，大叔实在是下不去这个口啊。一旁的白领看到大叔这纠结的状态，吓得都不敢再喝了。看着杯子里的熊猫渐渐的消失，大叔的情绪也越来越低落。犹豫再三后，决定自己自创各种熊猫食品。可是不小心买了一堆东西，大包小包的，差点把大叔的手给弄脱臼了。慢慢的步步向前，历经749天，终于抵达家门口。但是抬头望去，这高耸的楼梯可比上战场还要艰难。这是上辈子造了什么尊，才让自己租了个没有电梯的房子啊？愉快的假期，你会怎么犒赏自己呢？虽然消灭人类是恶魔大叔的工作，但是周末的双休，就算是魔王也无法撼动的。辛苦了一周之后，当然要犒劳一下自己。一旁购物的小帅看着阴气森森的大叔，大汗都止不住的往下流。可没想到店员小姐姐看到大叔来了，却是一脸热情的上前给大叔推荐新品。这周大叔想再买些包子回去做周末的早餐，但是刚到店里就发现包子架消失了，因为包子活动已经结束了，想吃的话可能要等到明年了。这让大叔无比的失落。小姐姐给大叔推荐了新上架的雪糕，听到有新品雪糕，大叔立刻来了兴趣。第二天，大叔再次来到小卖部，正好之前的小帅也在，看着店员小姐姐正和大叔聊天。这时虚惊一场，还以为要来一场浪漫的表白。随后，小姐姐给大叔推荐了2款新品雪糕，可是大叔只能吃一个，选择哪一个呢？这让大叔有些纠结。小姐姐则毫不忌讳的提议2个都买吧，大叔也只好接受了小姐姐的建议。虽然小姐姐也意识到自己说错话了。下午，大叔听说这个季节的一棵古老樱花树开得正好，于是带着一些糕点就准备过来赏花。没想到这里已经有一个小女孩看着大叔手中的糕点盒，小女孩毫不犹豫地用手接过糕点。大叔也槽了，心想我俩也不认识啊，这小孩怎么就直接上手了？但是大叔心地善良，还是把糕点拿出来分享。小女孩也有东西送给大叔。看着漫天的樱花飘过，大叔转身看去时，小女孩已经没了身影，走在樱花道上，喝着樱花奶茶。这样的周末不能说是很好，只能说是太好了。眼前这个女孩每天的工作就是打败想要消灭世界的坏人，这样的工作她已经重复了许多年，对这样的战斗方式早就失去了兴趣。看着电视里的美少女战士使用魔法战斗，而自己只能穿着紧身衣使用武力战斗，女孩也很想拥有像美少女战士一样的战斗方式和卡哇伊的形象。就在金发小子询问女孩要去哪里时，身后2个双胞胎给她送上了一记朝天辣。原来是刚才和女孩说话的时候没有使用尊重的语气，随后又是一击。离开基地后，红战士来到一处公园，寻找之前丢失的美少女手杖，可是找了许多地方也没找到。本想来到橘子后找人帮忙关注一下，没想到在这里刚好有人给他送到橘子里。红战士追出去后寻找了好久也没找到，就在他想就这么算了时，在小巷里发现了恶魔大叔。大叔是消灭世界的恶魔，但是今天休假不工作，正好捡到红战士的手环。2人告别后，男主又来动物园寻找心心念念的熊猫了。刚到地球的时候，自己还没发现街道上有那么多的熊猫，周边人们似乎对熊猫的喜爱程度都特别严重。看到熊猫 coser， 大叔很感兴趣的上去想要握手，没想到人家给他发了一张传单。来到便利店后，发现这里到处都是用熊猫做的食物，就连面包都是熊猫形象的。就在大叔即将生气时，突然想到把面包切成一片一片的，那不就有很多熊猫了吗？吃的有了，大叔又来到奶茶店，选了半天不知道买哪一款好，因为都是熊猫款的。犹豫之后，终于下定了决心。又到了新的假期，之前天天工作都没有时间打扫一下家里，
好不容易有了一个假期，大叔决定做一次大扫除，紧接着就是洗衣服。可是找了半天没有找到洗衣粉，在柜子里翻了半天后，竟然发现了之前来地球时买的熊猫饼干盒，思考了半天不知道到底该不该扔掉，但是始终还是下不了决心，就这么一边洗衣服一边玩手机。洗完后就到公园里晒太阳。しかもこの猫、柄がパンダに似ている。猫さん、今日はいい天気ですね。視線をいただいたぞ。大叔本是邪恶反派的干部，可一到休假日，整个人就变成了究极大暖男，就连人类幼崽对他也是喜爱万分。刚逛完超市的大叔，只是在路边休息一会，顺便挑选一下手机里新鲜出炉的熊猫照片。一旁游玩的小孩吸引了大叔的注意力，在他们的谈话中得知，七夕当天牛郎和织女会在鹊桥相见。但是小孩却认为当天一定会下雨，这次的七夕他们又无法相见了。更难过的是，两个小孩也即将分开，男孩的父母准备带着他搬家。两人从小感情就很好，得知男孩快要离开了，心里五味杂陈的。但是天下哪有不散的宴席，女孩还是决定七夕那天去送男孩，就算当天会下雨，也会不顾一切的去送男孩。两人就此约定。看着感情如此丰富的人类幼崽，大叔的心里也泛起了一丝感动。回家的路上，遇见了一棵挂满了纸条的竹子，一个大妈走出来给大叔递来了纸笔，说是在这里写下愿望，七夕当天就会实现。来都来了，正所谓入乡随俗。男主也写下了自己的愿望，本想写个消灭人类，但是这样的愿望挂在人类中央，多少会有些不对劲，于是写下了神秘的字条挂了上去。来到了小男孩一家搬家的日子，小女孩也兴奋地跑来送小男孩。看着这和谐的一幕，终于知道了大叔写下的愿望是什么。人类救世主这边的红毛也写下了自己的七夕愿望，只不过红毛的愿望多少有点夸张，家里的纸都被他糟蹋了不少。本来他的愿望就是能够让路痴的毛病早点治好，但是竹子的位置早就被小兰的纸条挂满。看着其他人的愿望都特别的简单，红毛也许下了一个祝福大家的终极愿望。随着夏天的到来，大叔也爱上了在休假日到沙滩晒日光浴，这种生活确实不错，但是要有个人能陪着自己那就更好了。这时一个小女孩在他身边玩起了沙子，看着小女孩的动作，大叔也跟着有模有样的学着。几分钟过后，两人就堆起了一个大土坡。大叔本想炫耀自己的比女孩的高大，没想到女孩已经开始从土坡底下掏起了小洞，没过一会就掏穿一个小洞，还不忘给大叔比个剪刀手。这强有力的嘲讽让大叔汗流浃背，费尽九牛二虎之力从底下开始掏洞。等他好不容易把洞掏好，正要炫耀时，女孩已经把城堡做出了模型。汗流浃背的大叔现在成了小丑。就在太阳快落下之前，两人的城堡这才完工。对比起两人的杰作，这巨大的差距一眼就能看出。就在两人互相认可对方时，海水涨潮将他们的城堡冲成了烂泥。大叔的脸上露出了失落的表情。女孩子轻轻地用小手安慰大叔，本来结果就不重要，在做城堡的过程中，两人都如此的快乐。与大叔不同的另一个反派德利卡，每天都想尽办法的为难大叔，特别是大叔这样只知道休假的反派，怎么有资格获得将军的称号？每天都想证明自己比大叔强。这天上班途中，德利卡在路上不断的唠叨，本来可以飞去总部，为什么还要学着人类每天走路上班？大叔对他的提问却置之不理。明明上班期间，大叔都是一副灭霸的样子。德利卡正要对此发飙时，大叔突然停了下来，本以为会是一场大战即将发生，没想到大叔竟对人类的小玩意感兴趣。德利卡想了想，没准可以用这个理由让大叔得不到将军的称号。下一秒，大叔就把他拉过来拍照，拿住接过熊猫雪糕后，在一旁犹豫不决的样子吓到了德利卡，以为大叔要对自己发飙，没想到大叔只是不知道从哪下口，毕竟这玩意儿实在太可爱了。德利卡实在受不了，提醒大叔赶紧回到总部。大叔说自己每个假期的生活都是这样的，并提醒德利卡在假期遇到自己千万不要和自己说话。回到总部后，大叔又重获恶魔形象，不过却和小小怪躲在角落里聊起了熊猫。小小怪说熊猫的眼睛看不清长在哪，这话可把大叔气坏了。正要爆发时，小小怪又说熊猫就像休假日的大叔一样，看不到眼睛在哪里。大叔这才放了他一马。直到夜晚，大叔怎么也无法入睡，因为明天还要继续上班，没有休假日的生活真不是人过的呀。就这么熬到深夜才睡着。第二天拖拖拉拉的到公司，小小怪看他的样子就知道没睡好觉，于是提醒大叔去休息室补补觉。没想到叫了半天也没回应，原来大叔站在那里睡着了。在梦里还出现了大量的熊猫，和自己一起数星星。当一个反派突然变得礼貌起来，千万不要担心，那一定是遇到了自己最爱的熊猫了。即使是正在和人类的战士决一死战，他都会立马停下来。这极其礼貌的行为差点迷住了最有正义感的红战士。他俩正在激烈的战斗中，没几下就被大叔吊起来抱走。不服气的红战士还想变身后再战300回合，没想到一旁的人类幼崽劝阻了他俩。回过神来后才发现他们已经打到了动物园，而且旁边还有小崽子，再打下去就有些失礼了。于是大叔决定不再找红战士的麻烦，更多的原因是因为幼崽的手中抱着自己最爱的熊猫公仔，
这渴望的眼神让红战士以为大叔想要干坏事，本想保护幼崽。广播里响起了正在寻找孩子的声音，正是小男孩的母亲。于是红战士安慰小男孩，并告诉他自己也很喜欢小熊猫。这时被抛在一边的男主格外的无语，大叔却直接把路线告诉了他们。要知道红战士是出了名的路痴，让他带小男孩过去，不知道要到猴年马月了。一天的工作也算到此结束，不过下班之前，大叔还需要再去一个地方。没错，大叔看到男孩的熊猫如此可爱，自己必须也要有个压箱底的，正好自己刚发工资。不过这里的熊猫都十分可爱，选择一个压箱底的多少有点困难。好在他想起了一个必要条件，就是熊猫的柔软程度。随后他就在架子上不断的揉捏着熊猫，试探了半天之后，在一款 Q 版熊猫身上感受到了那种柔软带来的舒适感。看来这款就是自己心仪的了。可是低头看向其他熊猫，那可怜巴巴的表情彻底征服了大叔。没办法，大叔只好买了2只，像极了中了头奖的小孩，一边夹着一只熊猫开心的回家。到了第2天上班，小小怪给大叔说了一个秘密，就是他知道还有一个地方藏着熊猫，但只是长得比较像熊猫，具体是不是还不得而知。一听到熊猫，大叔的小九九瞬间燃爆。到了周末后，大叔急忙赶到小小怪给的地址，刚来到门口就急忙拍照发朋友圈。随后走进大门后，发现这里就是一个普通的游乐场，在广场上看了半天也没有发现熊猫的踪迹，但是来都来了，怎么也得好好找找，顺便也感受一下人类的游乐园到底有啥好玩的。首先就是体验一下旋转木马，又去鬼屋探索了一番，随后就是刺激到不行的过山车。这时一个大爷不紧不慢地坐到大叔身边，大爷看着这里开心的人们，内心无比的高兴，看着这些人就像看到自己年轻的时候。随后爷爷的孙子也坐到大叔身边，告诉大叔这里最喜欢的就是熊猫屋，随后就跑去找爷爷了。没想到找了一整天的熊猫，原来都在熊猫屋里啊！大叔赶忙去熊猫屋，路上还遇到一家熊猫手办店，拿起一个钥匙扣就在那研究起来。这时他看到了一台机器里的熊猫扭蛋，花了9981个小时后，大叔花光了这个月的工资，买下了所有扭蛋，还顺便发了个朋友圈。忙完这里后，大叔又继续寻找熊猫屋，不过怎么努力还是找不到。这时工作人员上前询问大叔是不是遇到什么问题了。大叔描述完熊猫之后，工作人员就秒懂了，带着大叔就走向一个儿童乐园，眼前屹立着几台熊猫摇摇车，看着这可爱的熊猫，大叔的童心都快掉地上了，实在受不了。这旁边要是再多几个人，那不就成了社死现场。又过了1天之后，大叔来到动物园，在这里遇到了好久不见的人类幼崽，他俩可算是老朋友了。主要观察的是熊猫的面相，因为不同性别的熊猫形象都各不相同，特别是这只公熊猫，越看越眼熟。没错，这只熊猫怎么和同事德丽卡如此相像？正痛苦时，熊猫躺在了地上，大叔眼疾手快就是一阵狂拍，甚至把刚才的事都忘干净了。到了周一上班时，刚进门就遇到了德丽卡，这小子一直看大叔不爽，大叔也从来不给他好脸色，但是一看到他这张脸和昨天的熊猫如此相似，瞬间就把德丽卡想象成了熊猫的样子。你还别说，这小子还怪可爱的嘞。第一次看到大叔对自己笑的，德丽卡还以为又被嘲讽了。如果有一天看到熊猫洗澡把身上的黑色搓掉了，那他会变成什么动物？反派大叔今天正好做了这样一个梦，心爱的熊猫一下变成了北极熊，立马就撤回了一条朋友圈。如此奇怪的梦让大叔上班都不得安心。告诉小小怪之后，随后小小怪就询问大叔最近是不是有什么烦心事。大叔立即想起了那个难忘的假日。大叔本想做完家务之后看看最近有关熊猫的动态，可是每次都会看到熊猫受伤的视频，就好像女朋友崴到脚一样难受，既可爱又觉得心疼，恐怕自己的女朋友都没有这样的待遇。随后就泡了一杯咖啡，还没等水凉，动物园的最新动态就打断了大叔。原来是动物园的熊猫就要归还了，这也意味着以后再也看不到熊猫了，就相当于女朋友即将被别人拐走了。没有了熊猫，大叔的生活就变得空虚无比，这才导致整天做噩梦。大叔看了看小小怪，两人似乎达成了某种协议，本以为他俩要干什么大事时，才发现他俩在玩单手剥橘子。看着小小怪的橘子纹丝不动，大叔的嘴角扬起了嘲讽的笑容。然而小小怪可没这么简单，没等大叔反应过来，小小怪的橘子一侧自己剥开了一层皮，里面的橘子竟然消失了。没想到小小怪竟有这样的实力。然而千万不要小看大叔，当他把另一只手中的橘子放上去后，一只可爱的橘子熊猫新鲜出炉，胜负欲极强的小小怪也不甘示弱，立马来了一番快速开盘。男主这边就来个昙花一现，随后各种各样的东西被两人玩得有刀有余。没想到有人竟然上班玩包橘子这种事，屋外的同事们看得不亦乐乎，而两人却已经斗得精疲力尽。这次两人都准备放出大招，但是最终还是没能决出胜负，而橘子已经被他俩包完了。然而大叔哪肯放过他，立马又搬出了一大箱。只是这些包好的橘子该怎么办呢？另一边德丽卡在拨弄着橘子，手下把小小怪和大叔的战利品带过来后，德丽卡看到这长长的东西，还以为是什么外星生物的标本，没想到这正是小小怪的佳作。这话可惹怒了德丽卡。临近圣诞节了，小小怪想学人类一样，在圣诞节这天和大叔交换礼物，但是这种满脑袋除了熊猫的人，
哪知道送别人什么礼物好，这反而成了自己的烦心事。就连下班买菜的时候，都在不停地挑选礼物，一旁的店员都看乐了。甚至洗澡的时候、睡觉的时候，都在不停地思考该送什么礼物好。入睡之后，他又再次遇到之前的圣诞老人，正好可以询问一下。然而圣诞老人却告诉大叔，只要你选的礼物能让别人能够微笑就行，礼物只是一份心意。老爷爷这么多年给小朋友送礼，就是为了看看孩子们的笑容，重要的是收到了礼物，而不是礼物本身。这下大叔的心里也算有底了。直到圣诞这天，两人挑选了一个神秘的地方，这环境看着像极了某个大佬之间的会面。然而他俩这次只是为了交换圣诞礼物。当两人拿出自己的礼物时，才发现既然都是橘子，这么多的橘子两个人吃未免有些困难，于是这些橘子就分给了各个同事，这让德丽卡也提起了兴趣。只可惜等他找到大叔的时候，橘子已经发完了，大叔只好用几颗糖打发了他。而人类战士这边，每个人都收到了圣诞礼物，这些礼物都是黑战士准备的，他就像是这个家庭的大哥哥一样，照顾着每一个人。回到大叔这边，长期失眠导致他总是做梦，在梦里面前坐着无数个自己，而真实的自己坐在领导的位置上，一发言就是要消灭人类，增加熊猫的数量。而另一个大叔就站出来反对，这个大叔建议增加北极熊而不是熊猫，其他的大叔也纷纷建议增加各种动物，甚至有要增加包子的。大叔立马会议现场就成了吵架现场。等醒来后，看见身边的熊猫布偶，这才放下心来。当这个更像反派的黑战士遇到更像正派的大叔时，两人并没有发生战斗，而是和谐地蹲在角落里看猫咪吃饭。如此和谐的一幕发生在这个夜晚。下班后的大叔每天都会到这里看望流浪猫，而今天黑战士也在。大叔好奇地打了招呼，平时两人可是冤家，动不动就是毁天灭地，现在反而有了共同的爱好。大叔对地球的动物都格外的喜爱，看着眼前这只可爱的猫咪，实在忍不住想撸一下，但是猫咪似乎更喜欢黑战士一点，这把大叔极度的炸了毛。又看在黑战士用手撸起毛来，猫咪一脸享受的样子，让男主都羡慕的掉一地。不过天色已经很晚，黑战士也打算离开了，临走时还特地送大叔一只猫条。看着手上的猫条后，大叔才明白，原来地球人如此卑鄙，竟然利用食物诱惑猫咪，怪不得猫咪刚才这么温顺。不过既然大叔也有猫条了，也忍不住想要亲自试试。回到家后的黑战士刚开门就看到了两个黄发幼崽，这个点已经快天亮了，一天没见，黑战士的两个幼崽早早的就起来等候，只是为了能被黑战士温暖的抱抱。抱起两人后，黑战士表示两个幼崽又胖了不少，随后就将两人抱回房间，让他俩继续睡觉。看着可爱的幼崽，他就想起刚才的猫咪，不过更多的是都那么晚了，为什么大叔还会出现在那里？难道有什么阴谋？而另一边的男主正享受猫咪给他带来的快乐，温柔舔舐着大叔手上猫条的猫咪，格外可爱，紧张的让自己不敢动弹一下。红战士也做了个奇怪的梦，在梦里正和大叔战斗，利用手中的豆子把大叔打飞了出去。然而大叔却倔强的重新爬了起来，并告诉红战士只要能打败他，就把手中亮闪闪的东西送给他。然而没等他看清大叔手中的东西，现实里的几个室友却盯着他说梦话，过了好一会才醒来，然而似乎已经睡迷糊了，一时分不清到底哪里才是梦境。本以为已经获得了大叔手中的东西，现在再也不会迷路了，立刻就提出要去巡逻。此时的大叔也来到了商业街，一来就看中了这家麻薯小吃，拿到一块后就放在嘴里撕扯，没想到竟然这么粘人，麻薯被拉得有几十米上，而且还糊牙，怎么弄都不会断。倔强的大叔硬是用尽全力将它扯断，一口缩进嘴里。没想到的是这玩意竟然如此好吃，尝试了几种口味的麻薯后，大叔觉得这就是他的最爱了，硬是吃到黄昏降临才捧着肚子离开。直到休假日，男主准备在家好好的休息一天，还特地准备了冰凉爽口的冰淇淋，不过还得先泡上一杯咖啡，冰火两重天，吃起来才叫一个快乐。没等大叔下口，电脑就弹出了领导发来的工作消息，这该死的班还不上不行，只好先处理完工作后再来享用美食。可是没想到的是，上一份工作刚做完，领导又发来了新的文件，经过几个小时的奋战后才终于结束。然而这时的冰淇淋已经融化了，愤怒的火焰瞬间燃烧，气得立马变身战斗形态。就要爆发的时候，大叔才发现原来冰淇淋只是边缘的一部分融化了，这种融化程度正好是吃的最佳时机。大叔用勺子挑起一点放入口中，没想到融化掉的那些冰淇淋铺在表面后反而增加了它的口感。直到夜晚，大叔又遇到了新的难题，就是晚餐到底什么时候吃，太早夜间会饿，太晚也不好消化，而现在已经9点了，这个点吃什么都比较奇怪。而大叔正思考的是眼前这桶泡面，这时泡面上的两只熊猫飞了出来，一只告诉大叔回头是岸，一只则告诉大叔遵从内心想法，而且这个点吃泡面是十分快乐的事。这时大叔的肚子也做出了选择，吃完泡面后，大叔就想躺下了好好休息一会。这时脚边的熊猫引起了大叔的注意，因为他似乎在盯着自己一样，搞得大叔有些汗流浃背。这强烈的压迫感让大叔不得不妥协。洗完澡后又要刷牙和吹头发，本想跳过这些环节，这时小熊又开始细语了，这可比女朋友的唠叨声好使，只能老老实实的做完所有睡前工作，顺便还热了一些虾仁当夜宵。没想到家里却跳闸了，屋里一片漆黑，
吓得大叔马上进入战斗状态。不得不说，大叔是真的可爱，可检查半天也没有发现敌人的身影，随后嗖的一下冲出了房间，一个人在外面表演了一部抗战大剧，结果发现只是吹头发和微波炉一起用的时候负载过大导致跳闸了。这期的操作出现在大叔身上，反而觉得正常，随后就回到床上结束了一天的疲惫。两个人类幼崽合体后竟变成了绿色蒙面战士，这两个小孩的父母失踪后，黑战士便收留了他们，正因为其身上特殊的绿色力量与自己的黑色力量产生了共鸣。在此之前，黑战士还收留了银发战士和粉发战士，而他们的父亲也曾是人类守护者中的一员，但是一场战斗后就消失了。银发弟弟继承了父亲的力量，成为了如今的战士，但在银战士的眼里，黑战士总是一副没睡醒的样子，对他又是崇拜又是感慨。紧接着就是粉战士，从小就目中无人，只要和他吵架，那必须分出一个胜负来，不然你日子不会好过。他对黑战士的印象也是，整天除了睡觉都是睡觉，喜欢在黑战士睡着的时候逗他玩。没过几年后，黑战士将两个幼崽抱回了家中，银战士和粉战士一眼就看出俩幼崽就是绿战士，可好奇的是为什么是两个人，极度好奇这样能不能参加战斗。就因这事，银战士和粉战士就会吵得不可开交。黑战士将两人分开后告诉他们，现在的绿战士能量还十分虚弱，一个是小男孩，一个是小女孩，希望和他们在一起的时候尽量能和他们产生能力共鸣，从而提升能力。而银战士好奇的却是要不要送他俩去上学。这话一出，粉战士又和他吵了起来。もっと外の人間、同世代の友達と関わって、俺たちが何を守ろうとしているか、近くで感じてほしい。黑战士上一秒还在讲着大道理，下一秒就进入了休眠状态。过了几个月，这期间他们也不断细心地照顾着绿战士，时不时的还会回去见见家人。而黑战士依然大半夜的跑去巡逻，每天这样熬夜，医生也有些担心他的身体，毕竟最近反派那边也比较安静，完全可以回来休息。这时绿战士却失踪了，银战士和粉战士急忙跑回房间，没想到摇篮里的两个幼崽都离奇失踪了，这把全医院上下所有人都吓坏了。而银战士和粉战士也到外面寻找，这时两人却吵了起来。突然一道绿光闪现，一名蒙面战士出现在眼前。俺たちとスタッフのみんなで空と麦のことを大事に育てるって約束する。私たちがずっと一緒にいるよ。这种小就失去父母关怀的感受很难被人理解，但是身边有这样一群伙伴在一起，也许也不会有那么糟糕。经过这次事件之后，粉战士也开始对自己的行为进行了深刻的检讨。虽然嘴上还是会不断的念叨着银战士，但其实很多都只是在吐槽一些不好的习惯。为奖励两人找回绿战士，黑战士也给他们送上了好吃的零食。几年后，他们也一个个长大了不少。现在的银战士却成了遭罪的大哥哥。当过哥哥的都知道，一点小事都有可能被弟弟妹妹放大出来。小队里的红战士都被银战士有3个弟弟妹妹惊呆了。而情人节这天，粉战士也精心为家人挑选着礼物，每个人对应的爱好都不同，所以选择礼物是件很困难的事情。直到看见了巧克力，要说人家是女孩子，遇到自己的最爱后还管什么礼物？回到家后就给银战士发起了巧克力，这多少会让人误会你在发喜糖啊。随后银战士就告诉粉战士，绿战士还是小孩子，不能吃太多的糖果。结果人家专门买了礼物，打脸的却是自己。粉战士突然变得这么好，多少有些让人难以接受。直到そういえばお礼言われ忘れてたわ。ありがとうわ。另一边的大叔好不容易熬过了周一，下班途中还下起了大雨。在走到离家不远的地方时，草丛里发出了怪异的声音。大叔本以为是之前投食的猫咪大人被雨淋到了，急忙过去查看，但是眼前的这只猫咪却长相怪异。本以为是地球人研究出来的猫咪机器人，但仔细观察后发现，似乎并不是地球上毛茸茸的猫咪。这么怪异的生物，大叔本不想和它扯上关系，扭头就离开了。可没走多远，强烈的罪恶感又把大叔叫了回来，因为这只猫一直这样淋着雨看起来实在太可怜了。于是大叔把自己的伞送给了这只外星猫。到了第二天中午，大叔从公司出来后，发现猫咪还待在原地。大叔的举动让猫咪的内心五味杂粮的，一度怀疑这个人类是不是暗恋自己。这时猫咪的脑袋里闪现出了自己被制造出来时的情景，原来这是一只外星研究失败的产品，被丢弃到地球，等待电源耗尽后自生自灭。无比绝望的猫咪缓缓地失去了能源，而自己唯一的心愿就是至少打败一个人类。突然身体被电流激活，睁开眼就看到大叔站在眼前。没等大叔反应过来，猫咪立刻进入攻击状态，张开血盆大口就向大叔袭来。经过半天的尝试之后，猫咪也渐渐地失去了活下去的希望，自己只是一只被抛弃的实验品，什么用也没有。看着猫咪这么可怜，第二天大叔就买了一些猫粮过来，这可把猫咪整不会了。自己明明是一只机器猫，结果你给我送猫粮，这哪是可怜啊，这明明就是侮辱。大叔却说昨晚猫咪咬自己，还以为是饿了。随后猫咪就质问大叔，这么想要驯服自己，是不是有什么企图？结果大叔却说，猫さんを模したものを見殺しにするのは寝覚めが悪いだろうが。要说善良的还得是大叔啊。经过一段时间的相处后，
大叔想起了小小怪和自己说过，最近有另一个星球的人投放一些生物器到了地球，希望大叔出去巡逻的时候能够抓一只。但是最近大叔没有外出任务，出门找生武器算加班得加钱。现在看来这只外星猫咪就是小小怪要找的生武器了。给猫咪充满电后，本以为猫咪就会自己离开，没想到于是大叔就假借带他散步，给带回了基地。但是内心的罪恶感却愈加强烈，没等自己缓过来，小小怪就从大叔的手中把猫咪抢走到了实验室里，避免不了一顿拆解。可是为了自己的母星，大叔也只能忍痛让小小怪研究。只是上班的过程中，罪恶感也不断的压迫着自己，实在受不了，大叔只好亲自到实验室去看看。刚打开实验室的大门，就看见猫咪和小小怪纠缠在一起。大叔已经做好了猫咪被拆成了零件的打算，没想到猫咪还依然完好无损。原来小小怪已经将猫咪拆解过了，经过研究发现这只猫咪毫无攻击性，也几乎没有什么特别之处，于是又给它装回去了。不过还需要留在这里观察一段时间，只是公司里没有地方可以养猫。小小怪建议先让猫猫待在大叔家里，没想到正合大叔心意。此时的樱花早已落尽，被做成椅子的男孩依然等待着下一个季节的来临。可不幸的是，今年的樱花不再盛开。お前がここにいると気づいてないかもしれんしな。但是大叔却坚信，明年的这个时候，樱花一定会再次盛开。所以这次的礼物大叔做了2个人的，只是希望来年再见时，男孩能亲自将礼物送上。这是女孩最喜欢的三角形形状，也是男孩送女孩唯一的礼物。以前男孩只能远远地看着女孩，后来大叔给他们做了话筒后，第一次听到了对方的声音。就在这时，樱花的花苞也在慢慢的绽开，而女孩也渐渐的苏醒。也许是听到了男孩的声音，花苞每天都在绽放，很快他们就可以再次相见了。男孩告诉大叔，等见到女孩时，一定会亲口大声地说出那句话。此时的大叔也在好奇，当时他们到底用话筒说了什么，而大叔给男孩的忠告却是，或许这就是独属于大叔的一份温柔吧。简单的几句话，就能在一个少年的心里种下深厚的种子。有时候我们也不懂什么是情感，但直到遇到了某个人，一切都像樱花盛开时一样，没有烦恼，只有眼前一亮。只不过需要鼓起勇气说出这句话。樱花盛开了，大叔本是想来看看两人的进展如何了，没想到到最后自己反而成了传话筒。就像少年时的羞涩，从不敢大大方方地表达自己的内心。他只是被换了一种说法表达了出来。姻缘处理完了，大叔也该回家了，没想到却在路上遇到了红战士。明明他能够觉察到恶魔的气息，但是却很自然地从大叔身边走过去了。以大叔的实力，完全不用害怕他，但是今天休假，也只好绕路回家。没想到走到下一个路口时，又撞见了红战士。看他这不知所措的样子，铁定又迷路了。大叔也只好再绕路，可是怎么也摆脱不了，走到哪都能碰个正着，这可把大叔气得不行。没想到这次真遇到了，大叔本想就此做个了断。以前雨の日に傘をくれましたよね。それに何回か道を教えていただきました。遅くなりましたが、そのお礼です。良い趣味だ、レンジャー。回到家后，粉战士发现银战士和绿战士产生了共鸣，就连睡觉的姿势也几乎一样。于是就让红战士也躺过去，咔咔就拍了几张照传给黑战士。因为黑战士最爱看的就是这种和谐的画面。收到照片的黑战士刚从梦中醒来，看着这一幕，内心感动不已。没等缓过神来，对战中心就又派发了新任务。而反派这边，大叔也在分配着一周的任务，看样子这次会和人类战士这边来一场激烈的战斗。这可能是这部番剧第一次的经典打斗场面，看一次少一次啊！架也打完了，本赛季的休假日的坏人先生就此结束。诸君期待下一季吧。